耶稣死了后，尼马太人约瑟将耶稣的遗体收落来，用幼麻布包安葬在墓地。第三日，嘛是礼拜日透早，也有人带伊所准备的香料去墓地，因大着惊，因为看到石头一定对阮望不开，因找无主耶稣的遗体。有两个天使甲伊讲：“恁是安怎伫死人的中间在找活人？伊无伫遮，照伊所讲的，伊已经过活，因就将遮个代志报互使徒知。哈利路亚！基督一定过活啦！